1936年2月25号夜晚，日本东京城飘起罕见的鹅毛大雪，整座城市陷入沉睡。然而，这种年，作为日本海军大将，铃木贯太郎历任联合舰队司令长官、海军军令部长、第42代内阁总理大臣等职务。然而，铃木贯太郎首次让中国人认识，却是因为甲午战争。1894年，中日爆发黄海海战。当时，北洋水师的主力战舰定远号与姊妹舰镇远号是中国海军当时仅有的两艘铁甲舰。定远级军舰是清朝委托德国福尔坑造船厂制造，7000吨级，采用当时世界上先进的铁甲堡防御样式，主要武装为4门12寸口径的克鲁伯主炮，是亚洲国家拥有的第一型主战军舰，一度被誉为亚洲第一巨舰。雨等到了。1895年2月，威海卫港内，退守在此的北洋水师正在做最后的拼搏。虽然日军当时已经占领了威海卫陆地炮台，并联合南北岸炮台与联合舰队对北洋水师进行猛烈轰击，但是提督丁汝昌带领全舰官兵进行顽强英勇的反击，多次挫败敌军的进攻，同时制定积极御敌、船台相辅的作战方案。他派各文船分布东西口保守，并派鱼艇夜间巡哨，又于东西两口密布水雷，在港口外架设防护栅栏，可谓铁桶阵般的防护。日本舰队统帅伊东派鱼雷艇多次入港夜袭，始终无法攻破。2月4号夜，时任第3鱼雷艇队6号艇艇长的铃木贯太郎，冒死乘着一个巨浪翻过了防护栅栏，单枪匹马闯入北洋水师严密布防的威海卫港内。这时，他看到了那艘远东第一舰，一艘几年前震惊日本全国、几月前重创日本联合舰队的亚洲第一铁甲舰——北洋水师旗舰定远号。随着铃木贯太郎的一声令下，一枚84式鱼雷呼啸着冲向定远号，直接命中所衔。这是世界上第一次使用鱼雷击沉主力舰。一时间，铃木贯太郎声名大噪，成为世界海军史上头号鱼雷专家。2月10号，在中日海军炮战硝烟即将散尽的时候，管带刘步蟾下令炸毁遍体鳞伤的定远号，随后服毒自杀。镇远号与北洋舰队其他残余舰只投降后被编入日本舰队。北洋水师的全军覆没，直接导致了清朝政府丧失继续开战的意志，被迫与日本签订了近代中国最屈辱的条约《马关条约》。除了铃木贯太郎，日本还有多达11位首相在甲午战争中留下战绩，用中国人的屈辱与鲜血成就了他们的军功与勋章。曾经担任日本第3代、第9代首相的山县有朋，以第一军司令身份在1894年参加甲午战争，击败清军，占领平壤，率军渡过鸭绿江侵入中国，扬言要直捣北京，让清朝皇帝面赴启降。曾任第11任、13任、15任首相的桂太郎，甲午战争时为第3师团长，率部队在海城等战役中成功击破清朝主力，获得明治天皇通报嘉奖。曾任第21任首相的加藤友三郎，当时是日本巡洋舰吉野号的炮术长，他在丰岛海战中随日舰突袭并击沉中国运兵船。在黄海海战中，
击沉北洋水师威名远播的邓世昌、致远号。臭名昭著田中奏折的炮制者，第26任首相田中义一，在甲午战争时任日军第2军第1师团参谋，参与了惨绝人寰的旅顺大屠杀。此外，曾经担任日本第1、5、7、10任首相的伊藤博文，曾参与了甲午战争中所有重大决策，还有日本第4任和第6任首相松方正义，第12任和第14任首相西园寺公望，第16任和第22任首相山本全兵卫，第18任首相寺内正义，第19任首相元敬等，他们都是通过侵略中国走上了首相宝座。1945年，亲眼见证了日本海军兴起、壮大与灭亡的铃木贯太郎出任首相，成为终结日本侵略战争的和平首相。但是历史不会忘却这些人，甲午的硝烟中也始终有着他们的身影。战争改变历史，战争改变命运，战争是以国家名义进行的屠杀。120年前的那场甲午战争，成就了日本12位首相，他们的功名都建立在中国人的耻辱与白骨上。